陈晓东爆两天短命恋，赞安心亚真火。陈晓东安心亚主演的戏剧《爱情急诊室》昨举办记者会，不过这出剧的女主角其实是简曼书，但她事业线露的没有比安心亚来的多，裙子也没有安心亚来的短，拍谁啦就默默把你放生喽。我只能在拍戏前不停地跟他说对不起，对，我都对不起了哈，我对不起，不好意思了，我来了，我不好。喂，陈晓东，你是在暗爽什么啦？就是现在，陆毅姐，你要忍住。在沙滩里面，我还要帮他做人工呼吸啊，我不好。没办法，我一定知道吗？但是你老实说，你是不是念念不忘那场戏？我不是，对，安心啊，多少人想，但是今天我陈晓东在啊，好不好？发现还真材实料，真材实料的安心啊的感觉，哎，可没这么好喽。胸口被压，那种胸口碎大石，胸口碎大石。也宣传啦，可以再关心其他话题了吧？在拍这部戏的时候有交往的？没有，无疾而终，拍了两天拖。那现在如果去交往，都会希望能够算是一个长期的一个交往，也会想到未来。你是哪里？台湾。哎呦。不问了，不问了，好，stop。都挖洞给自己跳了，怎么可能 stop 嘞？为了多一点机会追求台湾女生，陈晓东已在台湾附近看好房屋喽。可是台湾女孩子真的不错，哪里不错？有很多女孩子还是比较保守一点。我其实还蛮顾家的。曼书我就一早已经知道她有男朋友了，虽然她没说。怎么看出来啊？因为女生呢，在趴拖的时候，她那个心思很容易就，她会对其他人屏蔽掉，而且这种屏蔽是一种不正常的屏蔽，就好像多笑一下会死了那种。你对心鸟是你比较喜欢女生的吗？她比较会大大咧咧啊，她也性格也挺可爱啊，嗯嗯。那都干脆交了。反正你那个也结束了嘛。评委的新闻。报道。